好，各位同学，大家好。我们现在呢来看课本习题2之1的第2题。那这个第2题呢，老师认为同学可能那个第2小题比较需要老师来做个讲解。那这个第2小题他说什么呢？空间中有个平面一，它通过一个定点 A 叫做1、2、3，这个 A 点落在这个平面上。然后呢，他还给你另外一个条件，他说这个平面跟 x 轴是什么关系？是垂直。好，这个平面跟 x 轴是垂直的。好，那请问这个平面的方程式是多少？那同学你可以先把这个图画在你的那个课本里面。好，那这个图画出来，我相信在座每个同学都很清楚一件事情，要掌握一个平面的方程式，我们必须要知道2个东西，一个就是平面上的定点坐标，这个我们已经有了。那另外一个就是跟这个平面垂直的向量，我们称为平面的什么向量？法向量。那你说老师，我怎么知道它的法向量是谁呢？那其实我想这个题目很容易，为什么？我们在 x 轴上随便找2个点，好，比如说来我这边找一个点，同学这个点叫做谁？叫做000，可不可以？对吗？000当然在 x 轴上啊，没有问题嘛。那我们再找另外一个点，好，这个点呢叫做什么？叫做100，这样好不好？好，同学，那这2个点既然都在 x 轴上的话，那这2个点所形成的这个向量，它跟这个平面是不是会垂直？对不对？那这个向量当然就可以来当做我们这个平面的什么向量？当做我们平面的法向量嘛，对不对？我想这个想法，这个 idea 是非常简单的。所以同学，这个平面的法向量来，如果叫做 n 的话，我们其实可以用谁来当做它的法向量呢？来用这个向量叫做100来当做它的法向量，这样子有没有问题？来想一下，看有没有问题。那如果没有问题的话，事实上这一题已经结束了。当你知道它的法向量叫100，那这个时候这个平面的方程式就令它叫做 x 等于多少 ？x 等于猪嘛，对不对？那因为就1嘛，所以就 x 等于猪啊，这 y、z 分量都是0。好，来 x 等于猪，老师写清楚一点。好，那这个猪怎么算呢？你把这个 A 点怎么样，把它带入就可以了嘛。所以你把它带入，来这个 A 点的坐标叫做1、2、3，对不对？所以同学，这个点在这个平面上带进去一定会成立。所以我们是不是可以马上来把这个猪算出来？来带进去，这个猪是谁？猪是不是1？可以哈。所以同学，我们这一题的答案就出现了。这个平面1的方程式是谁？就叫 x 等于1。叮咚叮咚，这就是我们这一题的答案。好，谢谢各位同学，我们这一题呢就谈到这边。